Hello， 小朋友们好，欢迎收看《百变玩具屋》。本期节目，我们的熊大和光头强为我们带来一款，就是我们的食物玩具。现在我们来一起和我们的熊大和光头强来分享我们的这些食物。这里有一把刀和一个砧板。这是我们的一只螃蟹。现在我们的熊大和光头强把我们的螃蟹切开，现在把螃蟹的壳把它剥开，现在把我们的螃蟹再把它从中间切开，这是我们的螃蟹。这里是我们的蛋挞，这是我们的蛋挞。这是我们的玉米，把我们的叶子剥开。这是我们的玉米。这是我们的青椒。这是我们的绿色的青椒。这里还有我们的紫色的茄子。紫色的茄子。这是我们的红色的石榴。这是我们的石榴，这是石榴籽。这是我们的白菜。这是我们的白菜。这是我们的柠檬。还有我们的杨桃，这是我们的西红柿。这是我们的黄色的水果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是我们的芒果，这是我们的芒果。这是我们的苹果。这是我们的香蕉。
这是我们的蛋挞，这是我们的山芋红薯，这是我们的这一些食物。我们一起和我们的熊大和光头强分享了这里。喜欢我们的视频，欢迎点击订阅关注我们哦，拜拜。